Thank you.
看我们生活后呢？你总是会想起彼此之间的某个回忆。如果说要用一句话去表达这个歌曲的词的那个词中意的话，我觉得是这一句话：曾经爱的如此靠近，如今陌生的叫我们的时候，我们的是。
Thank you.